威海海边民宿，大家好，我是兔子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一室一厅的5人间。那么这个5人间有什么配置呢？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一进门是我们的厨房，像厨房里面，将来你要做饭的时候，可以给你配上电磁炉、电饭煲、电蒸锅啊。不过呢，这个是需要提前跟我们客服联系，给你对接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说，简单的蒸、煮、炒都是没有问题。像我们的餐桌都是有的。卫生间呢是有热水器、一次性的洗漱用品。包括吹风机啊，都是给大家配备的。那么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床品配置。首先，客厅里面是配了一张1.5米的双人床和一张1.2米的单人床，有空调、有电视、有 WiFi、晾衣架啊，但都是正常配备的。那么卧室呢是一张1.5米的双人床，有空调，可以关上门啊。所以说这个房间呢是适合3代人居住，或者宝妈带着小朋友比较多的，可以一起在里面居住一下啊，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说兔子这里永远是讲究的一个性价比。我们这个房间呢是充分的体现出来它的一个性价比。这是一个湖景呢，所以说在这里呢就是可以看到湖的，看今天天气是真的非常不错。还是那句话，来找兔子呢，住宿只是一方面，更多的是给大家可以安排一日游的行程。像每天我都会组织活动，周边景区有鸡鸣岛、海驴岛、神雕山野生动物园、城南头、摩天岭跨海索道，包括爆火网络的网红沉船布鲁维斯号、海草房、纳香海都是在咱们周边的，还有市区的网红打卡地啊，我们都可以给你组织。所以说找兔子旅游呢，不需要你做攻略，直接来住宿，每天会给你安排好行程，不需要你自己再做攻略了。